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继续关注我的空间。今天我们来看看 SuperMemo 窗口的布局，通过对它的优化，让我们的操作环境符合自己的使用习惯。这是我的 SuperMemo 布局，分为学习区、数据区和功能区三部分。学习区由学习窗口、目录窗口和继承窗口组成。学习窗口是我们建构和复习元素的窗口。目录窗口是知识库中所有元素的树状结构呈现。借助它，我们可以把每个元素看成如资源管理器内的一个个文件夹。继承窗口，它随元素的切换而变化，计时显示与当前元素相关联的层级结构。之所以让继承窗口紧邻目录窗口，是填补目录窗口偶尔无法同步显示当前元素的缺憾，方便我们追本溯源。